土乐，来个山楂的。嘎嘣脆呀、啊！这带籽呢？换一个，这个老好看了。这是我家大圆子，这是啥呀？棉花糖，小兔子。兔子。嗯这还有点硬了，这个是什么枣？黑枣，小时候就吃这个，看这大圆子老好了，老好了，丰收了，丰收了，吃糖葫芦还出汁肉，都吃大能。